你觉得你有天赋吗？你平时玩游戏吗？你不喜欢磕 CP？ 你经历过的最大失败是什么？你为什么要当一名律师？这个 offer 为什么要选择你？我在学校每一门专业课都是第一，我相信来到这也是。我即使没有特别高的天赋，我还是想努力再试一试。我以前也听一位著名的律师说过，聪明的工作比努力的工作更重要。能力越强，责任越大。背法条，没有一个人能背得过我。合作时，我通常会充当领导者的角色。我喜欢竞争的感觉。喂，珠宝，我不知道怎么进不了那个公寓的门啊！我钥匙都快拧断了，也转不动。我给那个暖巢的管家打电话，也根本联系不上。你说我怎么办啊？小雨，我刚在网上看到消息，说暖巢公寓爆雷了。啊？事情的大家听我说啊，来，赶紧把你们暖巢的负责人给我找出来。如果他不能解决这事儿，那好，我把这个视频传到网上去啊，我让网友给评评理，对不对？稍安勿躁，稍安勿躁。大家好啊，我是这个暖巢的法务，我叫刘平，认识一下。我非常理解大家，我们暖巢啊，现在就在采取合理合法的措施为大家解决这个问题，好不好？请大家稍安勿躁，千万不要冲动，一旦冲动啊，触犯了法律的红线，那就得不偿失了，对不对？我们要钱还违法了？拍个视频还犯法了吗？对呀，我犯法了吗？好，大家看看这是什么？没错，律师声明。哎，晨晨，你是学法律的，你快看看怎么回事啊？这些人租了我的房子，给钱还有理了。就是怎么我现在就郑重声明，在目前尚未对所有情况做全部了解之前，如果有人擅自拍摄手机视频到网上影响到我们公司的声誉，不好意思，那我们公司也绝不姑息，会依法追究相关法律责任。凡是参与这种闹事的，到最后除了赔偿之外，那就是坐大牢。让我看看。让我看看这份律师函。好，我就给你看看，正好让这个小姑娘看一看，给大家普普法啊。你给他们读一下。既然这样，我作为公寓的承租者，也写一封回函送给你。这有用吗？这什么呀？不知道啊。你方已构成严重违约，本人特发此函，敦促你方尽快纠正违约行为，否则本人将采取一切可能的合法手段追究你方的全部责任。特此函告。哇，像哪里的大神，气场了你爸呀！再友情提示一下，如果你法学院的东西还没有还给你老师的话，手写的函件也一样具有法律效力。不是，那个小姑娘，你是哪家法学院毕业的小学生啊？在这装律师？京大法学院君安律师事务所。君安的呀？还有问题吗？走，要钱去！君安很有名吗？君安是最厉害的红军所之一。我也是那儿的，原来他也是君安的，他叫任家彤。您好，麻烦您帮我查一下我房东的联系方式。我住在万家家园13号楼2单元602。好吧，那我帮你查一下。找到了，谢谢啊。
是，我先接个电话啊。您接您的。喂，谁呀？喂，阿姨您好，我是您房子的租客。哦，您今天私自换了锁，但就算是业主，未经实际居住人允许强行进入房屋，也涉嫌非法侵入住宅。这是违反治安管理处罚法或刑法的违法犯罪行为。我一旦报了警，罚款都是小事儿，搞不好是要被拘留或者坐牢的。请您把钥匙给我。依据法律，房东无权随意赶走租客，租客也有权在约定的合同期限内继续居住。等一下交钥匙。任律，你好，我叫江晨，这是我小姨。这是我小姨和暖巢公寓签订的合同，它本质上呢是一份转租合同，也就是说是我小姨把她的房子出租给了暖巢公寓，再由暖巢公寓转租给了您。由于你们二位没有直接的合同关系，所以您没有权利要求我小姨保证您能继续承租居住。既然你认可我跟房东之间没有合同关系，那么基于合同相对性，房东自然也无权以暖巢公寓为支付房租而要求我腾退房屋。可是您需要注意一点，就是现在我小姨不是基于合同的关系要求您腾退，而是作为房屋所有权人的身份要求您腾退。如果您的法学知识没有还给老师的话，您应该还记得，房屋所有权的物权是绝对性权利。起码到今天为止，你的小姨还并没有向暖巢公寓解除租赁合同，所以我跟暖巢公寓的租赁合同就还有效，我仍有权合法占有承租这房屋。我明白。晨晨，给你爸打电话，他那个若成所不比那个什么君安差，要是不行，我们就打官司，我们家也有律师。我不建议你走诉讼程序，时间压力、金钱成本都非常高。其实你们两个可以协商嘛。我不知道你们愿不愿意啊。您可以再交1个月的房租，您呢再让他住1个月，你们可以一起关注一下后续的发展。行吧，那我就听你的。哎，这一晚上折死我了。那您呢？大家好，我叫周年，君安4年级律师，负责此次10军计划的分组管理工作，算是你们的小代教吧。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随时找我，大家跟我来吧。君安律师事务所创立于上世纪90年代初，是全国最顶尖的红圈所之一。此次10军计划是由我们所的庄兴主任亲自参与举办的大型比赛，也是我们所建所30年以来的第8届，所以几位能突出重围进入10军计划，是各位的幸运。10军计划整体为期3个月，前后共分7轮，每轮会发布1个或多个任务，任务累计积分，在每轮结束根据积分采取末位淘汰。同时，这7轮的积分也会累积，最后按照总分数和总排名来发放 offer。另外，君安这次采取团队制加律师池的双轨新制，所以除了考题，大家也可以在律师池里争取机会来为自己积分。这就是将来大家的工位。大家这3个月的身份是候选人，只有最终赢得比赛的人才能成为君安的正式实习律师，并得到奖金，令人心动的起薪和顶级大趴的带教资源。但是，名额只有1到2个，所以从你们踏入君安的那一刻起，你们就已经是对手。还有最后一点，君安不是让你们安心学习的地方，你们必须保证自己就是君安想要的人，是 best of the best。所以从今天开始，大家每天要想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如何让自己生存下来。都准备好了吗？
主任，连续3年年创收达到资格，能够申请有限权益合伙人的律师的名单和信息已经发送到您的邮箱。跟管委会沟通后，初步将评审时间定为下个月初。我已经帮您确认好了，将您那天的行程提前预留出来。另外呢，暖巢公寓那边的法务总监今天早上突然到访，希望君安作为暖巢新聘请的常年法律顾问，能尽快主导本次会议，并点名请求白律师的加入。大家欢迎君安律师事务所庄鑫庄主任。诸位，大家好，坐吧，坐。庄主任作为君安的创始合伙人，在培养新人这件事情上给予了大家最坚定有力的支持。现在大家一人1分钟介绍自己，谁先开始？我吧。说。大家好，我叫郭小雨。我的爱好有很多，我喜欢摄影，还有汉服。我是一个2次元纯爱战士。然后我还是一个奶茶重度患者，所以无论任何时候大家想要点奶茶了，都可以找我一起拼单。然后在学校里，老师跟同学都特别喜欢跟我一起组队，因为我有一个特别大的优势，就是我心大加脸皮厚。所以有很多事情我只要哭完就好了，只要我愿意，就可以开开心心过好每一天。谢谢。好。啊，布克啊，什么叫做2次元纯爱战士？我也说不清楚。来。我叫王璐，之前就在君安实习过，但是这个机会实在是太吸引人了，所以我便申请从普通实习转为时军计划的候选人。相比之下，我的优势就是在君安实习过，毕竟比大家早来了几个月，所以大家有什么不懂的都可以来问我。老师好，我叫李科。桃李不言的李，民科枪语的科呀。我自认为自己实践经验多，学术水平也不错，曾有过一段在省高级人民法院的实习经验，在校期间也参加过很多个校级的科研项目。另外，周撵律师，我也是他的本科师弟。师弟啊，你别翘尾巴啊！坐。我看过大家的简历了，你可不是最厉害的。你们当中有一位女同学，本科就在最高院实习过，研二就以独立作者身份在核心期刊上发表了论文。这么牛，谁啊？任嘉彤。救命！后生可畏啊！主任，不好意思打断一下。主任，我核实过，冒充咱们君安律师的是任嘉彤，他是咱们这次时军计划的候选人，没有在律师名单中，所以才没查出来。昨天晚上有人冒充你们君安的律师，我连夜打电话问了。君安压根儿就没这么一号人，庄主任，我们的确有诚意想换到君安这边来。你说这节骨眼上出了这么一档子事儿，君安是不是得给我们个说法？您看这个事儿怎么处理？好，我知道了，你先退吧。好，继续。各位律师、各位候选人，大家好，我叫江晨。就读于哈耶法学院，曾经在美国 Lasserman Simpson 律所有过一段实习经历。这个才是真大神。那个 Lasserman Simpson 律所是传说中的学霸淘汰机，被T6法学院误扰。听说主任很喜欢他，在面试的时候就说这是我们想要的人。我希望在这一次时军计划中，我可以找到我的好对手，也能交到好朋友。庄叔叔，不好意思，我迟到了。今天早上你哥哥给我打过电话了，说是你在上班的路上做了好人好事，是吧？没
找个位置坐。原来你是君安的律师啊！大家好，我叫任佳彤，毕业于京大法学院。周律，周律，能不能跟我说一下这次面试的排名啊？郭小雨，最后一名。庄律，小江啊，特别开心来到咱们时军计划，不知道您有没有时间跟我们一起吃个饭？哦，我约了个客户工作餐。他也太勇了吧，居然敢直接约主任吃饭。这样吧，你看你明天什么时候有时间？我明天应该都可以，因为我还不知道明天我们具体的工作是怎么。这样吧，你看你的工作计划，如果方便了给我打电话。谢谢赵律。好。他那个若成所不比那个什么君安差，要是不行，我们就打官司。我们家也有律师。君安的任佳彤，律师，幸会，叫我小江就行。希望你帮我对昨天的事情保密。我应该没有保密的义务吧？如果你肯保密，我也会对江若成律师的事情保密。真厉害啊！我不知道你是在哪找到的这个，不过我可以保密，前提就是这件事情到此为止。好。哈耶学霸应该知道，口头协议也同样具有法律效力。君子协议，一言为定。你好，我是君安时军计划新来的候选人任佳彤，目前就读于京北大学硕士2年级，以前在银泰律所实习工作过。如果您有任何工作需要人手，都可以联系我。以下是我的电话和微信。宋律临时有客户来访，我来为大家发布第一份任务。大家可以看一下面前的资料。李某是北京绿色航迹物流有限公司的一名配送员。某日在完成配送工作后，驾驶着送物流的小面包车在路口与王某驾驶的机动车发生碰撞，事故导致李某颅部严重损伤，左腿骨折。经交警认定，王某在本次交通事故中负主要责任，李某负次要责任。后来，李某在向车辆保险公司申请理赔时，保险公司以其同样对交通事故负有责任为由拒绝理赔。更具体的案件事实和证据，我稍后邮件发给大家。本轮的任务就是请大家在本案中选取一个主体作为客户，以客户的立场出具一份法律意见的回复，最后根据大家提交的文件进行打分排名，作为本轮第一次考核的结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师哥，那咱们这个题目的评分标准是什么？以完成度和准确度来评分。要注意的是啊，这是本轮的第一个任务，个人赛，分数以30、20、10 3个分数档打分，只有前3名的同学有分数，排在前3名之外的同学没有积分。周律，有君安专用 logo 的模板和文字排版的要求吗？这个我一会儿发到你们邮箱。
那具体的 deadline 是什么时候啊？下午6点下班前，现在是2点15分，你们还有不到4个小时。宋律，我记得我们当年刚入职的时候啊，也被您跟白烈什么练过，当时手忙脚乱的程度，我现在做梦还经常能梦见。希望这帮孩子啊，能跟你们一样，扛住压力。哎，在白丽门口坐着的那个是叫任家彤吗？对，是的。小姑娘长得文文静静的，没想到是个狠人呐。跟一大公司资深法务大吵一架不说啊，临走的时候还给人写了封回函。他还有这么一出了，可以呀。跟谁家访问？我们正在争取的大客户。卵巢啊？交了。这么快？我交这么早，是不是有点太草率了？我也交了。小雨，交给谁啊？宋律师啊，要求上写着 submit to associate。我交给周律了。喂，什么天大的事儿啊？第一天上班不都装样子的吗？我今天可是好不容易能有时间陪你啊！啊！行，我尽快。你也交了吗？交完之后感觉压力更大了。
我最后一段写错了。哎呦，任家图你怎么来这么早啊？你这也太卷了，天天你给我们留条活路吧。成绩出来了，这排名没搞错。第一轮考核的分数都出来了，你们也都看过彼此的报告了吧？有没有异议？那我先说啊，这次分数是庄律、白律和我一起打的，但是谁排第一这件事上，我跟白律是有分歧的。江晨，你觉得你跟任家彤谁更好？我认为我吧，因为在此之前我跟大家也都有聊过，我发现在本案中，我们大部分人选择的都是配送员李某作为客户。我理解，因为李某呢在本案中法律关系最丰富，同时作为律师发挥的空间也更大。可是我查阅了君安的官网，我发现好像在本案中的物流公司是我们君安更常见的客户群体，所以我也选择了物流公司作为我的客户。回归到本案，我认为呢，物流公司和配送员李某之间并非劳动关系，因为他们之间的配送员服务协议并非是劳动合同性质的，而且李某呢，对于北京绿色航迹物流有限公司也并不具有认定事实劳动关系所必须的依附性和从属性。关于从属性这一点，我也有检阅以往的司法判决，并且整理出了一份案例检索报告，作为我法律意见的附件一并提交了上去，它可以对我法律意见中的观点予以佐证。说得很好。江晨因为有英美法体系教育背景，所以他特别重视案例解锁和研究，这一点值得充分肯定。因为在所有人当中，只有他注意到这一点。谢谢宋律。任家彤，你怎么想？江晨运用案例检索和类案报告的方式确实很值得学习，但我始终认为，法律意见书要能给予客户最实质的帮助，这才是最重要的。我选取的客户是配送员李某，因此我的方案里不但给出了专业具体的法律分析意见，同时向客户详细说明了后续可能的诉讼方案。如果他要针对其他各方提起诉讼，该如何选择相应的管辖法院当事人主体，还列举了一些可以尝试主张的诉讼请求。我相信，如果在未来的工作中采用我的意见书，我的代教律师不用熬夜大改，很快就能回复给客户。说得非常好。其他人呢，都是围绕着案件本身进行法律分析，这是典型的学生做题思维。只有任家彤不一样，白律的原话，你是在用一名职业律师的解决问题思考方式在工作，这在白律那儿可是很高的评价。另外，我昨晚也做了一些案例检索，我发现我们这个案子还可以同步进行证据保全。只是在布置任务时，周律师说了，这次的法律意见是出具给客户的，而我认为这部分内容过于专业，可以先不必呈现给客户。这是我的一些补充意见，希望能够供主办律师参考。做得不错，你说的很对。
在工作中的这些文件不需要直接呈现给客户。不过，如果你昨天晚上就能把这些文件交给你的上级律师作为内部资料进行参考的话，那谁排第一就没有悬念了。宋律，我对排名的结果有异议。其他得分的3份意见书我都仔仔细细的看过了，有一份的分数比我高，我不理解。叶飞，你觉得呢？我觉得郭小雨那种一问一答的形式挺好的，它既能针对性的回复客户想要了解的问题，也很容易看得懂。反正我要是客户的话，就会选择这样的，比天天背法条的强。我不是背法条，是准确的使用法律语言。法律语言是法律的精髓，咱们的表达方式总不能跟没有受过专业法律培训的普通人一样吧？丹宁勋爵说过，要想在跟法律相关的职业中取得成功，就得尽力培养自己掌握语言的能力。法学其实不过就是一门法律语言学。我觉得我确实还需要在法律习文上学习，但是能把话说得通俗易懂，让客户理解，也并不是不专业的体现吧。就像我们看过的一些法考老师的视频，他们被大家喜欢，就是因为他们能把复杂的法律问题讲得清晰明白的同时，还很风趣幽默。而这一次，我们大多数人选择的客户是配送员李某，恰恰是没有专业法律背景。郭小雨是吧？你是不是做过一些普法视频？你的网名叫小雨点来说法。哎，郭小雨，这个真是你啊？嘿，我记得你做过一个有关大学生毕业怎么签劳动合同的视频，对吧？是用动画形式表现的，还挺有意思。真的吗，宋律？哎呦，我当时就瞎弄啊，没想到您竟然看过，而且还记得。我记得是因为里面有一个法律关系，你说错了。关于昨天的考核，我就先说到这儿啊。我希望大家在下一轮的比赛中还是要多用心，尤其是那些分数靠后的同学，我希望你们在接下来的考核里面能够尽量多的展示自己的能力，提高分数。加油！文件的任家彤做得不错。任家彤，你认识白绿啊？老陆，你不是圈的老人吗？白绿怎么没找你呢？我纠正你一下，不是白绿没找我，是我没有第一个看的。我想起来了，昨天晚上他就在群里艾特了所有人，但是那会儿我太累了，我就假装没看到。原来这个人就是白绿啊，他微信用的英文名，怪不得。我赶紧改了备注。
大法学院君安律师事务所，君安律师事务所，君安律师事务所。从你同事账号找到的素材，找人剪辑了一下，放到微博发酵，先帮你解决一个对手。周律，居然会因为暖巢这事淘汰我吗？说实话，你这个事儿确实影响太大了。据我所知啊，暖巢之前的常年法律顾问团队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组，他们最近跟君安有深度接触，所以大概率会换到君安来。所以你这个事儿出的太不对手，我也不知道最后会怎么处理，但是肯定得等到庄主任跟几位合伙人研究开会之后才能决定。那你觉得我现在还能做点什么吗？我不能干等着被淘汰啊！你就去多表现自己，把你手头上的工作做好。任嘉鹏，对不起啊，我真不是故意的。我平常没事就爱拍点视频传到自己账号上。我那天晚上真的没有多想，我就是觉得你特别厉害，我随手一拍就往上面传了。我平常那个账号真的都没有什么人看的，关注我的都是什么同学啊、朋友什么，点赞量每次最多就是几十个。我真的不知道这一次到底是怎么回事。没事儿，我心里真的特别难受。没事儿，你又没有恶意剪辑，顶多算是一个忠实记录者，对吧？你还帮我美颜了，我真不怪你。让我过去行吗？各位，宋律把本轮第2次任务的考核题目以及相关的文件和资料发到大家邮箱了，大家赶紧看一下。没有什么问题的话，10点钟会议室见。宋律会把相关的情况给大家做一些说明。这次的考核内容呢，是要请大家共同来翻译一份跨国投资收购案的法律文本。我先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客户呢是一家中国公司，要收购境外的一家外国企业，名叫科恩。是我知道的那个科恩吗？一个在半导体设计领域非常有潜力的独角兽企业，掌握很多发明专利。没错，等收购完成以后呢，科恩公司会跟我们的客户在半导体研发领域进行整合。之前呢，他们已经签订了一系列的协议，最近呢，又对一些细节进行了磋商，并达成了共识。科恩公司聘请了美国著名的律所 James 跟我们一起工作，希望我们从境内外法律层面对这个交易进行把关。发一下，往后传一下。詹姆斯律所就新一轮的谈判达成了协议，拟好了一份英文版的补充协议及其配套附件。现在就请大家把这些英文文件进行翻译，1天之后上交，时间紧，任务重，所以我建议你们一定要分好工。里面还有一份备忘录，记载了这一次收购的主要背景，以及在新一轮谈判中所确定的条件。如果你们后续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跟周律还有我来进行沟通。大家都明白了吗？大家有什么问题吗？我粗略的看了一下，好像我们每个人要负责20页左右，不如我们现在就分一下工吧。行。我建议上一轮第1名的2位同学，一个人负责统筹，一个人负责核稿，剩下翻译的工作大家平分，怎么样？那审核的人是不是得压到 deadline 呀？这还用说？那肯定啊。完了，我从来都没有看过英文版的合同。江晨，你英语最好了，要不你负责最后审核吧？我想负责最后的审核。我可以和任嘉彤一起负责，包括我刚才看到，好像第1部分是最难的，我可以认领第1部分。我可以跟江晨一组，我英文也还可以。
行吧，别耽误时间了，我来分配吧。张璇、李科，你们俩一起负责第一部分；王璐、闫飞，你们俩一起负责第二部分；黄月、郭小雨、任嘉彤，你们仨负责最长的第三部分。翻译完成之后，江晨，你跟任嘉彤一起审核。好的。行吧，明白了，赶紧干活吧。我在会议室等你，我先拿电脑了。好。我怎么觉得这份补充协议有点问题啊？你们看手上这份备忘录的记载，客户曾明确表示，他们收购科恩公司是因为看中科恩有一项半导体芯片发明专利，认为科恩公司会有很大的业绩成长空间。但是James出具的这份补充协议附件中，却写明科恩公司此前已经将该项专利授权给了第三方公司，也就是肯斯特公司，并且授权性质为 exclusive license。什么是 exclusive license？exclusive license 就是独占性授权，指权利人将专利授权给他人后，包括自己在内的所有人都无权再使用。也就是说，即使现在收购了科恩公司也无权再使用这项专利，也就不一定能够像我们客户所期望的那样有长足的业绩增长了呀。这毕竟是大名鼎鼎的 James 出的协议，咱们贸然给人挑毛病，会不会有点太草率了？任嘉彤，要不咱们还是先翻译吧？这轮就是考翻译，要是我们在规定的时间里面完不成，那最后你审核的工作也得受到影响。再加上卵巢的事还没有结果呢，这一轮你可不能再出岔子了。这部分翻完了，你先审核一下吧。你好厉害呀，怎么翻这么快啊？你是在国外长大的吗？法律英语算我的强项之一吧。之一？那你还有什么更厉害的吗？目前还没有碰到比做律师更好玩的事情，所以暂时还不能回答你。但是我想做好的事情还没有做不好的。燕飞，你好棒哦！你这份怎么这么多呀？闫飞，你们组翻的好快啊！王璐也翻完了吗？我们俩各翻各的，我进度比较快，而且这是比赛啊。谢谢。不用谢。上次的事之后，我把君安上上下下所有型号的打印机都研究了个遍。哎呀，你也发现了？我刚才想了一下，现在呢有2种可能。第一种就是 James 给的协议文本没有问题，是咱们的客户发生了错误的判断。可能科恩公司把自己的专利独占授权出去之后，自己已经没有能力再使用这项专利了。咱们的客户相信了他们的空头承诺，同时误判了他们未来的盈利能力，这是第一种。
第二种就是在 James 的协议文本当中，关于这项专利的在线授权性质描述有误，他们写错了。哎，我有一个小困惑，咱俩不是分工不一样吗？我负责第一部分，你负责第三部分。其实 exclusive license 这个词在我这儿第15页才出现，你那儿第1页就有，那你肯定也不是刚发现这个问题吧？你怎么没跟宋律或者周律他们聊过这个事儿？你说像 James 这种在华尔街根植几十年的律所，他们会犯这么简单的错误吗？咱们现在的首要任务应该是把他们的原协议文件拿出来再看一遍。现在看原协议文件，我们的翻译任务肯定完成不了，况且我们要负责审核工作，交不了的话要连累所有人，而且量那么大，不是你我2个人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看完的。作为一个律师，咱们的首要任务并不是交作业，而是对客户负责。如果我们现在发现问题了，我们忽视它，当有一天这个问题成为了整个交易的 deal breaker， 那我觉得责任在我们。如果交易取消的话，那我们做的所有文书工作、翻译其实都是废纸。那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君安不能按时交付，2天之后这个客户甚至都不属于君安了，到时候1分钱律师费都拿不到。你有没有，哪怕就一点，你有没有被那个视频的事影响到？你现在是求稳，怕输。你是不是天生就爱在别人伤口上撒盐？我怕输有错吗？什么情况？那这样吧，咱们大伙儿一起投票，1人1票，这样最公平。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标黑的这个部分，刚刚我和任家彤已经碰过了。如果从客户的利益角度出发，那么这个地方应该标注的是 sole license。sole license 排他性授权，就是指专利授权给他人使用后，自己仍有权自行使用专利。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的客户对于科恩公司的后续业绩预设就有所保障了。大神就是大神。我的建议是，大家可以先停一下手中的翻译工作，然后呢，我们一起把原文件找出来，好好的查对一遍，看看是不是 James 写错了。James 怎么可能出错呢？人家是全球排名前5的律所。江晨，你说就算咱是哈耶的，你这么给人挑毛病，你是不是有点疯？现在距离交稿只有几个小时了，我晚饭都没吃，咱能不能稍微理性一点？这轮考题就是翻译。如果还要多试的话，可能大家都没办法按时交卷了。也是啊，毕竟咱们都是猜测，要重看一遍原文件，到时候结果发现人家没错，时间全耽误了，大家一起歇菜了怎么办？我的观点是这样 ，James 确实很厉害，但是在我眼里和君安是一样的，都是律所而已，并不是神仙，他们不一定不会犯错的。那这样不争论，时间没有多少了。少数服从多数，好吧？我先投继续翻译，赶紧交稿回去睡觉。我同意。我同意江晨。我们先停下来。任家彤，你自己闹出个卵巢视频的事儿来，现在还来折磨我们。你是想拉着我们跟你一起走啊？都是想干律师的人，能不能务实一点？不好意思啊，我现在问一个实际的问题：如果现在我们要原文件的话，我们就必须得去找宋律，让宋律去找客户公司，再让客户公司再去找科恩。会不会牵扯到的人有一点太多了？而且这么晚了，应该都休息了吧？咱们这回找宋律会不太好。肯定不太好啊！你想想，你这么晚打扰人家，你给人的大 partner 都多高兴呢？你这最后还要分组，那人家要不想要你呢，咱得不偿失啊。我觉得咱们去找周律吧。师哥应该睡了。任家彤，听高年级的律师们说，明天白律就回来了，合伙人们要开会讨论你的去留，你还是考量一下自己的留用概率吧。
真的有必要吗？一开始我也反对，但是我刚刚在想，律所不是学校，我们的成绩不是分数，而是客户的满意度。如果只做翻译真的够吗？不为上，不为书，只为实，只是心灵鸡汤吗？反正如果我是客户的话，我肯定不希望我请的律师只想着尽快交差，而不想着真正解决问题。我有个务实的提议，大家继续翻译，让闫飞、李克、王璐一起审核。我跟江晨去翻这次协议的附件文件，看能不能找到体现专利的在线授权情况。这样可以确保大家有东西交，明天不会拖大家后腿。如果真的有问题，我会跟代教律师说明情况，申请只扣我的分数。怎么样？